有事儿没事儿吃点泡面，一口就香拽了。吃点鸭肠，长长久久。我不知道这样的行为在成都算不算违法啊，但是老板娘没说什么。啊，好爽！来成都了，还是得吃点冒菜的啦。赶紧开视频给你们看这可爱的猫猫。毛猫，它进去了。下面是它的窝，上面是它的猫抓板，那边还有它的猫抓盆。毛猫。好可爱啊！我要去吃的冒菜就在前面。看介绍，这家店已经开了10几年了。这位应该是冒菜店主理人，夸夸夸的点上。来个特辣，主打一个，来都来了。哎，老板，这里那个炸蛋还有没有啊？没得炸蛋了。哦，我觉得，那我再给自己加点别的，再给自己加个午餐肉，米饭也要一个，素菜这个10块。哎，我写的怎么感觉跟大家写的不一样？我直接圈也行。它是圈的，它是打勾的。3个人吃。我要写数字的。老板说，算完你的算你的，算完我的再算你的。1个人。一个人点着我吃不完啊。2个人。就这吃吗？在这吃。老板还是得圈，老板不圈一下他算不出来。我是80号是吧？哎，80。这个小甜汤在哪里？小甜汤，我来个牛奶醪糟鸡蛋羹和奶香南瓜糊糊。来个红糖醪糟冰汤圆。这个是夏天加的。哦，夏天。一碗冰就是不适合这会儿吃。哦，那什么时候现在稍微凉一点的？我刚才点了那个冒菜，我怕太烫。凉点凉，就这2样。也可以，醪糟冰粉吧。这个里面是红糖吃吗？哎，稍微做一下嘛，这个要煮个几分钟。哦，那我待会儿过来拿。这边还有个小摊摊，好想吃那个红油抄手，吃不了那么多。能不能来个抄手拼饺子？抄手拼饺子能这样来吗？可以，1碗10个。1碗10个，一样来5个行不行？抄手和饺子。又想吃抄手，又想吃饺子。冷冷的不妥了，冷冷的先吃个醪糟鸡蛋垫吧一口，暖暖身子。你们那边现在几度？我忘记给你们看了，不好意思。哎，这里80在这里。哎，这里也在这里，谢谢。都上了，一下都上了。幸福的感觉。里面还有糯糯的这个，很熟悉，这个叫什么？还有没有人记得这个长相的这个叫什么？跟芋圆很像，但是不是。绵软的，被奶汁浸透，一下子身体就热乎起来了。还有红油抄手掺水饺，有没有人这么吃的？我不知道这样的行为在成都算不算违法啊，但是老板娘没说什么。红油抄手，好香啊！随便一个台儿的东西都这么好吃吗？这是饺子。很神奇的是，刚才老板还问我要不要加红油，不是本地人这件事情暴露无遗了。这个调味特香，感觉里面还放了一点芝麻油的东西，回味还甜甜的，而且这个酱汁特别浓郁，完全能挂在这个抄手上面。还有今天的主角冒菜，刚才小姐姐说我基本上把能点的都点了，也没这么夸张吧？哎，但这样很神奇，这个冒菜上面是纯白的，没有被红油泡过，虾滑，好新鲜哦。底下应该还有泡面的，等我慢慢吃下去。这么一大锅加上无限续的米饭是117，川渝人民好幸福啊！毛肚早点吃，不能给它泡久了。好嫩啊，比我自己涮的还好吃哎！哇塞，又脆又嫩。虽然现在川渝的美食全国普及性已经很高了，但是本地市还是有一些很细腻的差别，千层肚。我现在知道为什么它在上面了，它是最后一个烫的，它捂的底下就容易变老。现在吃刚刚好，我还点了一份肥牛，很少在冒菜里面看到肥牛。有一种厚切肥牛的感觉，蒜泥香油。先不吃米饭了，先爽吃几口菜。这个肥牛确实比较肥，我能感受到它的油脂，它的油香，香油嘴里滚一圈。肥牛也好吃，这俩是牛肉，刚才可能很多牛肉被我当肥牛吃下去了。
牛肉是被提前腌过的，还有一股子卤料的香味。吃点鸭肠，长长久久。每一个食材的熟度都是尽在主理人的掌握之中。鸭肠就是脆而不老。鸭肠吃了大肠，大肠已经被完全煮趴掉了，几乎没什么嚼劲。我分配到的烤鸭是鸭腿的部分。来了成都这么多次，一直没有去吃专门的冒烤鸭，感觉这个品类还是得去专门店吃，要吃那种新鲜出炉的每日现烤的烤鸭。全享一块烤鸭皮，红油之下再肥的鸭子吃着也不腻了。切换一下口味，其实我吃东西还挺杂的，我就喜欢吃这个，再吃那个，吃甜的，吃咸的。一般拍视频的时候不这么吃，怕打乱你们吃饭的节奏。今天是属于实在忍不住了，吃辣的时候就想配点奶，配点甜的。这个应该是小酥肉，就得让小酥肉的面衣好好吸一下这个汤。但我没想到老板给它切片了。午餐肉。好下饭啊！全给他码上，来一勺红油，宽粉，宽粉一定要配米饭吃，宽粉拌饭，没试过的你一定要试一下。我喜欢红油拌饭吃，但是可能有些人会觉得太油了。无法拒绝油香的米饭配油香大肠。我的泡面呢？我的泡面这边的冒菜门派老多了，有些是麻辣烫，有些是卤汤的，有些是没有牛油的，纯清油的，还有一些是不能选菜的，老板给你配好的，还有一些是不能加泡面的。我一定要吃泡面，有事儿没事儿吃点泡面。泡面好像就那么一口，勉强再夹出一口，一口就香拽了。剩下的大多是素菜了，但是我觉得冒菜的灵魂之一就是它的素菜，素菜是老板随机配的，好像就是刚才白色小单单的所有素菜。还有我最爱的冬瓜、黄瓜、莴笋刚才已经吃过了。土豆，我对土豆一直一般。脆脆的藕片。我在找南瓜，我刚才没有吃到什么南瓜，就没了。还有凉粉。米豆腐。南瓜嘞？南瓜在哪里？找不到南瓜了。有啥吃啥。全部盖饭，还有豆腐，吃个冒菜跟开盲盒似的。热乎乎的红油好像把米饭在碗里又炒了一遍。这个米豆腐里面应该是加了碱，那个碱味让我很上头。中场休息再让俺涮一个冰粉儿，这一看就是手搓冰粉，你看这么多气泡，能看到吗？冰粉必须是手搓的。原来手搓这个词最早在冰粉这儿呢，要搅拌一下。边吃特拉冒菜边吃冰粉，别谁都开心了。
好了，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今天这顿饭的话，不要忘了点赞、评论、收藏哦。我们下顿饭见，拜拜。